Hello， 大家好。这个电冰箱的维修啊，是当今家电维修类的一大件。电冰箱维修里面有一个关键型的启动继电器的检修。这个启动继电器它的作用啊，就是对压缩机进行启动和控制的一种装置。它一般位于电冰箱压缩机侧面的塑料保护盒内。我们来看这个电路图啊，这就是电冰箱启动继电器的电路结构图。上面 L 是火线，下面 N 是零线，220伏输入，在火线端啊就接了有一个启动继电器。启动继电器实际上呢，它就是有一个线圈啊，那么上面有触点。当220伏接通的时候，那么电流就会通过这个线圈产生磁场，它就会吸合这个触点啊，触点闭合，那么电流就会通过启动闹组，让这个启动闹组运行起来啊。在启动闹组和运行闹组并联输出端，我们接了有一个过流保护继电器。它是串联在这个电路的回路当中，所以这个继电器啊，我们也要作为重点排查的对象。它实际上就是一个闭合与断开的过程，它是串联关系。这个继电器也很重要，大家不能忽视。一旦它断开，那么这个电路啊，它就产生不了回流，那就不通，整个电路啊，它就会瘫痪。我们要学会来看这个电路，纯正呢，可以帮助我们解决很多问题。好，喜欢的点赞收藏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